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奔流到海不复回。君不见，高堂明镜悲白发，朝如青丝暮成雪。君不见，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奔流到海不复回。君不见，高堂明镜悲白发，朝如青丝暮成雪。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奔流到海不复回。将军酒送给大家，希望大家喜欢。高堂明镜悲白发，朝如青。来给大家来一段琵琶行送给大家，希望大家喜欢。谢谢我们樊杰哥，谢谢。来琵琶行送给大家。花花一地花俏，瑟瑟众人下马客在船。曲酒欲饮无管弦，醉不成欢谈。江边便是茫茫江景月，忽闻水上琵琶声，主人忘归客不发。曲声暗问弹者谁，琵琶声停欲止。天就回灯重开眼，千呼万唤始出来，又把琵琶半正面。穿舟破弦三两声，未成七调弦有情。弦弦也一声声色，思索平生不得志。低眉信手续续弹，说尽心中无限事。轻弄满面莫浮雕，初为你唱好模样。
凝结，凝结不透声再现。血色落尽半酒屋，今年欢笑复明年，秋月春风等闲读，地走从今爱一宿，不去招来颜色孤。给大家来一段左手子月送给大家，我们一起把左手子月打在弓上，给大家来一段剑舞。来，铁铁们，我们一起把左手子月打在弓上了。是你
感谢我们易云哥，谢谢我们蛋豆，感谢我们小羊憨憨。大家觉得好看的，我们一起打一波好看了。我们没有录团的铁铁们，我们左上角一起录个团了，可以录屏啊，可以录屏。大家有想看到我打呢，我们都可以打在公屏上哟。小鹿要会跳的话都可以给大家跳啊，给大家来一段惊鸿一面送给大家，希望大家喜欢。听过这首歌吗？我们听过的一起打一波听过。这首歌的作者是许嵩。哎呦，有没有我们许嵩的粉丝们呢？来铁子们，我们一起把惊鸿一面打在公屏上，录给大家来一段惊鸿一面。只剩藏伏笔，神机是万。
谢谢我吗？诶，谢谢谁？谢我英哥的，谢我英哥的烟花雨。来，铁铁们，我们觉得好看的，我们一起打波好看咯。谢我们菜菜，谢谢，感谢我们菜菜。可以跳个白狐吗？可以呀、啊，大家有想看的，我们都可以打在公屏上哟。白狐还有呢，我们来一个投票环节吧。来，我们左上角没有入团的铁子们，我们一起入个团了。可以不说话吗？你可以把声音关掉呀。等在小屋跳舞的时候，你再把声音打开就可以了。来，谢谢我们所有入团的铁铁们，欢迎我们入团的铁铁们。大鱼跳不了，大鱼跳不了，这两天不能跳哦，不方便跳。来，我们想看白狐，还有什么想看的吗？我们新朋友、老朋友都可以点舞哟。大家想看的，我们都打在公屏上呀。让路与让路为在座的啊将军们啊舞上一曲。白狐写上了，我看白狐和九儿吧。来，我们想看白狐的投白狐，想看九儿的投九儿。谢谢我们阿光哥，谢谢。大家想看的舞蹈在我们的左上角，我们想看哪一个投哪一个哟。想看哪个投哪个啊？左上角投票。每一段都有你。来，鹿再给大家跳舞哦。小鹿的江西话甜甜的，谢谢夸夸，谢谢。来给大家跳个舞，找一下。片片相思赋予谁吧？左上角投票啊，想看哪个投哪个。小鹿给大家来一段片片相思赋予谁？含泪。
何处归？飘飘洒洒与风随，似随风动几相思，偏偏相思赋予谁？好看的，我们一起打一波好看啦！谁赢啦？白狐赢了是吗？那录给大家来一段白狐吧。大家想看到我打，我们都可以打在公屏上了。哦，用你吧，你给大家，你和九儿 PK 了。来，铁铁们，我们一起把白狐打在公屏上喽！录给大家来一段白狐，我们左上角可以投票。没有入团的铁铁们，我们一起入个团了，大家可以帮小鹅一起点点赞哟。我们点了20万点赞，可以给大家跳美丽的神话啊。我们想看美丽神话的铁铁们，我们一起双击屏幕了啦。来给大家来一段白狐。什么都化作虚无。
身边的那片田野好
希望大家喜欢。大家觉得好看吗？我们觉得好看的一起打波好看哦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，肚子好痛。来，我们还有30秒哦，我们想看你的，我们一起投一个你；想看走江南的，我们一起投个走江南啦。大家有想看的舞蹈，我们都可以打在公屏上哟。谢谢夸奖，谢谢，谢谢你们的夸奖，谢谢。谢谢我们大海哥哥，谢谢。来，铁铁吗？最后15秒哦，最后15秒哦。15秒了。想看你的，我们一起投个你。呀哈，我的天哪，走江南怎么才6分啊？天哪，我的天哪，走江南怎么才6分啊？可以可以，我们休息1分钟，给大家来跳你啊！谢谢我们陈南，谢谢感谢我们陈南。咱们陈南哥，谢谢。我就爱我的嫦娥姐姐，我是嫦娥姐姐。来，我们下次舞蹈跳你啊！然后我们还有想看的舞蹈呢，我们都可以打在公屏上哟。我看一下，我们现在是13.7万点赞了，铁铁吗？我们可以再一起点点赞哦，加油！20万点赞，跳美丽的神话哦。Hello， 喂。喂 ，Hello，Hello。怎么今天这么早啊？很难得在这个点看到你。对对对，今天我的粉丝让我早一点说的。哦，好啊好啊，可以可以，刚好我们也可以早一点合作。嗯，怎么说？嗯，你先来一个人，同志。别，让我歇一会儿，我想歇会儿。咱都歇会儿，咱先闭麦吧，咱先闭麦吧，咱都歇会儿，好吧？我们。OK， 好。榜十吗？行，别忙，闭麦了。嗯。结婚吧。恭喜啊，新婚快乐，恭喜新婚快乐。等于我找一首歌啊，刚好让路歇一会儿，歇一会儿啊。咦，我的赞歌呢？哦，在这里。来个双面送去。咦，这是啥歌呀？我们大海哥哥，谢谢，感谢我们大海哥哥。来，我们跑车站榜哦，铁子们，跑车站榜了。今天我可能不能像昨天那样嘶声呐喊了，但是气势还是一样的。这首歌有点奇怪，那换一首。哎，跑车站榜了，我们先来开个头。开个头。呀，好几个大海呢。欢迎无欲无求，欢迎我们菜菜哟。大家在关键时刻，我们的榜十大军都出来了。来，铁子们，我们跑车一起站榜了，我们家的十大金刚，养羊，快跑车站榜了，我们凡杰哥、菜菜，快让我敲响我们的第一个锣，我们家的赞歌就是，我们家的赞歌是《兰陵王陆贞曲》啊，谢谢我们小羊憨憨的花花，谢谢。感谢我们小羊憨憨，来，我
们先凑起一个榜舞吧。
们家凑齐五个人了，哇，谢谢我们大海哥的小鹿，哦，好久没见小鹿了，感谢我们大海哥的小鹿，谢谢。来，咱们家还差四位，我们千一哥哥，对位哥哥，我们能往前冲冲呢，我们一起往前冲冲啊。天哪，别输太惨就好了，铁子们，我们一起加加油哦，我们榜十大军不能输呀，谢谢我们笑看红尘，谢谢，感谢咱们笑看红尘哥，谢谢我们笑看红尘哥，哇哦哇哦，好，我们家还差两位了，不对，还差三位啊，我的天，还差三位，我们铁铁们，我们一起冲冲，谢谢我们对位哥，感谢我们对位哥，好，我们家还差两位啦，谢谢我们凡杰哥，还差两位哦，最后两位我们一起顶一顶了，我们能补一下补杠一下的铁子们，我们一起补杠一下，对面今天榜十有点厉害啊，对面今天榜十都是1000分以上了，我们铁铁们能补杠呢，我们一起补杠一下咯，最后40秒啦，加油，还差两位将军，谢谢我们志文哥，我们集体一起补一补啊，谢谢我们大海哥哥，东林哥，遗忘哥可以补一补吗？还差两位呀，我们的宝石大军呢，还差两个了，快，还差两个了，我们一起顶顶，欢迎我们玉莹哥从天而降了，还差两个，谢谢我们玉莹哥，还差一位，我看一下我们家影，感谢我们玉莹哥的嘉年华，从天而降了，刚刚有人问玉莹哥去哪了，然后从天而降了啊，我们家榜十是遗忘哥哥，我的天哪，200分，我们输了耶，咱们家输了耶，谢谢我们家输了，谢谢我们玉云哥，感谢我们玉云哥，谢谢我们大海哥哥，感谢我们红尘哥，谢谢我们杜伟哥哥，谢谢我们志云哥、志文哥，谢谢我们猫猫酱，感谢我们熊猫滚滚，谢谢我们凡杰哥，谢谢小杨憨憨，感谢我们遗忘哥，今天我们榜十大军第一次哦，就差一位。Hello， 看不到我爱的人，我知道我愿意再等，疼不了爱我的人。咱们今天也是属于说赢了，感谢，但是我今天就不奖励你了。嗯，对啊，为什么呀？因为就是说，因为咱家的好大哥太好了。关键是还是因为咱家好大哥，哎，谢谢我玉哥。不行，我先上半首，你先歇会儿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啊，我看看来一首什么歌曲啊？咱们家都喜欢听古风歌是吧？我们家都喜欢，老歌都喜欢。老歌都喜欢是吧？OK 了，我给你来一首。簪花影好不好？什么？簪花影。没听过。哦，咱们两个可能多少有点代沟，我年龄比你大的时候有点代沟感觉。这首歌好老好老好老的。有没有说没有好老好老的，稍微有点老的有没有？你再点上。嗯。这三首是最经典的。知心爱人。再说一首。嗯。我想一下。好，我自己来一首，我来一首，我要找到你吧，好吧，行吧。暗香。哎呀。三首必一首。哎呦，铁血丹青。有些人爱到忘了心，结果落得一败涂地。有些人永远在憧憬，却只差一步距离。问世间什么最美丽？爱情却是个奇迹。我能把爱
可以过去听啊，可以过去听啊。让我找到你就从那一步起，一开始一路走一辈子。我得，因为为什么我得挑个，我得挑一首不给你吊人的歌曲啊，对不对？可以可以。你现在你直播间音质可以了是吧？嗯，还可以，但很多人还说声音小，没关系，我们觉得声音小的，我们就过去听啊，一样的。啊，没事，没有，没事，没事。怎么说？咱们。我们今天合作一个什么呢？怎么？你说呢？咱们的小鹿。你说呗，你说呗。哦，您说，您说。您说吧，您说吧。OK， 您说。啊、我都说十首都没一首的。来一首《追梦人》吧，怎么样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嗯啊，来准备一下好吗？好的。哦，您准备。追梦人好像你改调调了，是不是？对对对，我自己编的伴奏，自己编的编的曲。好，那我就即兴一下，尽力了。你就跟着歌词来，就一点问题都没有，我速度没有改，速度还是那个速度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嗯，对，嗯。好的，好的。跟着歌词来没毛病。春吹动了你的长发，让它牵引你的梦，不知不觉这红尘的历史已汲取了你的笑容。红红心中蓝蓝的天是个生命的开始，辛苦咱们的舞蹈老师小鹿同学，辛苦辛苦辛苦咱们的舞蹈老师了。 OK、哎、辛苦了辛苦了、行，我不辛苦，您辛苦。 OK， 辛苦我们的音乐老师了。OK， 咱们就是说今天还是十一点下。对。 OK OK， 好的，咱是整到这里就结束还是说再整一个呢？到这里吧，到这里吧。 OK， 好的好的，行、嗯、看您听您安排。 OK， 辛苦了，您辛苦了，辛苦了。 OK， 您辛苦辛苦，行、嗯、你这边你挂吧，好吧，你挂。好的好的、OK、早上那个好的，你们玩、啊、你们玩、OK、拜拜。行 OK OK， 呼吸，哎呦我的天哪。今天我们的宝石大队怎么了？在小鹿最脆弱的时候，怎么我们的榜石大队阳刚之气去哪里了？天哪天哪，看来你不得意他呀，这是什么意思呀？得意他差一位将军啊，时间不对，这关时间什么事情？我们不应该时刻准备着吗？我看看差了谁呀，今天我们差了谁呀？
了千一，四吧，对，差了千一哥哥，差了千一哥哥耶，我的天，咱们家千一哥哥呢？我觉得还是怪我，怪我没有那个失声呐喊，对不对？失声呐喊，气氛不对了，怪我，肯定是怪我的。等小鹿过了这几天，哎，我必须失声呐喊，失声呐喊一段。对，这个有一句话叫什么？输出全靠哄，对吧？对。我也来晚了，没关系啊，没关系的，主要是靠怪我，主要今天我，太痛苦了，喊不动，怪我。等小鹿那个，叫什么，满血复活，哎，我弟失声呐喊，我们十位将军嘛，就那个叫什么。给大家发个福袋，我们没有入团的铁铁们，我们一起入个团了。来，给大家来一段你送给大家好吗？你送给大家，希望大家喜欢。哦，欢迎老爷，石老爷是老爷吗？哎呦我的天！墙。
你送给大家，希望大家喜欢。好看没？我们好看的一起打不好看嘞。呼呼呼呼。人怎么越来越小啊，流越少了，哎呀我都听了我都又读不清了，留下来的都是小真正喜欢小鹿的啊，流这是怎么说呢，流水的流量，铁打的铁铁们啊，看一下我的，还有那个暖宝宝吗？帮我找一个。铁打的银盘，流水的冰啊，这是怎么此话怎讲啊？怎么说呢？你好的时候，身边会有很多很多人。那在你不好的时候能留在你身边的，那就是真正喜欢你的人啊，对不对？谢谢我们广西风少，谢谢，感谢我们广西风少。跳得好啊，天天来看，谢谢夸夸，谢谢。来，铁铁们，我们有想看的舞蹈，我们一起打在公屏上哟。路遥会跳的话，都可以给大家跳哟。欢迎我们小桃，谢谢我们遗忘哥哥，谢谢，感谢我们遗忘哥哥。审美疲劳啊，那你换一个主播看一看，等什么时候看腻了。别人啊再回来啊，没有关系了啊，这能宠着你，要保持自己的风格啊，这哪天让我换个头，哎那我可怎么换呀，风格可以换啊，那个这要求会越来越多的，神话我们是20万点赞给大家跳哟，太忙了，好久没有来康小物，谢谢我们情商哥，谢谢。好的，阿北哥早点休息哦，早点休息。
好。晚上好，晚上好。我们你肯定你会不会跳这些民族风啊，依依？必须民族风，肯定会，对不对？可以。我不一定会，但是我姐姐肯定会。姐姐，你姐姐在吗？在。真的呀？好啊，那待会儿要是那个谁少的话，我们奖励一个最炫民族风给大家看看，好不好？行，要是我输了的话，我让我姐姐来给你跳最炫民族风。可以。然后要是你输了的话，你就是站在板凳上给我们跳个最炫民族风。怎么我还站板凳上呢？咋我还不一样呢？因为你那是叫做追月最炫民族风。那我也我那个嫦娥，我懂我懂，我也有妹妹，待会儿让我妹妹上来给大家跳，好不好？啊，行，可以可以，咱都是有病儿来的，该咱们闭麦了哦。好，可以可以，拜拜。一旁瑟发的我，瑟发的我。的你落在我的马背上。谢谢我们 ME， 谢感谢我们 ME。一片相思飘过了天空。清水般的目光，一丝浅笑让我心发烫。对呀，我们一色有姐姐，哎，那咱家也有妹妹。再给大家发个福袋好吗？寻一朵芳香，芳香就在前方，一声叹息叫我一声变凉。谢谢我们东林哥，谢谢。你在这样他们都不管我了呀，怎么会呢？这样子好不好，甜甜吗？小羊憨憨，看佩奇一来就不一样。佩奇那个手绢呢，拿着甩着，给大家甩着。先让我们小羊憨憨欢迎自由自在。哎呦，我们佩奇还会甩呢。佩奇，你头不见了，你把头露出来给大家看看。我站多了吗？我这样，佩奇就露出了。哎呦，他也在转，佩奇往这边走。哦，不对，这只手会转吗？加油，掀起来！能不能掀起来就靠佩奇了。这把掀不起来，米露可要输了哟。佩奇，你可就要跳那个。跳那个叫啥呀，最炫民族风是不是？谢谢我们不凡的心情，感谢我们元宝，谢谢我们老头，谢谢我们云中鹤，谢谢。要放
歌了，我放赞歌了，铁子们。我的赞歌呢？背景跳动杯底，欢迎我唱哥哥，好久不见呀！最近好忙的样子哦。我回来了，欢迎前路，欢迎。对位哥哥、自王哥哥、遗忘哥哥、东林哥哥，加加油啊！佩奇都疯啦，佩奇都疯啦！谢我们自王哥。佩奇也鞠一个，感谢我们月韵哥，这把每一个人啊，每一个人闲下来你都下播了，我的天哪，你每天忙这么晚啊？现在我们唱歌，佩奇你知道吗？这把帮忙的都是取决了你的命运哦，就是你回家跳呢，还是给对面跳呢，对吧？嗯。但凡有一个人咱佩奇鞠个躬啊，但凡有哥哥救命的我们都鞠个躬，欢迎我们志文，今天终于赶上了，今天我们唱歌终于赶上录的直播了。佩奇今天第一天这么卖力啊，嘿，今天第一天这么卖力啊！铁铁们加加油啊！谢谢我们三农，谢谢，感谢我们三农。谢谢我们拼搏哥，感谢我们唱哥哥，谢谢我们唱哥哥。拼搏哥，哟吼！感谢我们大海哥的盛夏之音，谢谢我们大海哥哥，欢迎大海哥哥。哟吼！欢迎姑，欢迎我们菜菜，佩奇上来看看，咱们家，我看一下，还一分多钟啊，还有希望，还有希望。呀哈，这佩奇上来的不一样呢，佩奇你来吧，这不是给我的。是给佩奇的专属，哎，欢迎我们宋哥，谢谢我们对位哥哥，谢谢，感谢我们对位哥，今天比较淡定啊，今天不是淡定，今天小卢给大家每说的一句话都痛在我身啊，每说的一句话都痛在我身啊，你们懂那个感觉吗？啊，我今天比较虚弱，今天比较虚弱，理解一下，理解一下哦。每句话都是用命在说的，谢谢我们菜菜，佩奇快，谢谢，今天靠佩奇来哄，佩奇今天好女人，谢谢我们大海哥哥的海边别墅，感谢我们大海哥哥，最后40秒哦，佩奇好美啊。哎，家人们，我跟你讲啊，佩奇单身，圈子、学校都没有男的，单身，你们要看上了，把我们佩奇许配给你们啊，许配给你们，我看看，我给佩奇找一个可靠的人。完了，我开始卖佩奇，为自己创造那个。创造盈利了，最后5秒了，铁铁们，先我，哎，佩奇输了，天哪，我真的，
我差我最后的一红，怪我怪我怪我。先让我们大海哥哥的私人飞机，完了螺都掉了，完了，今天是屡战屡败啊，我的天，屡战屡败，我完了，对面都跳我了，啊呜、哦！先让我们大海哥哥，感谢我们小羊憨憨。谢谢我们唱哥哥，感谢我们家菜菜，谢谢我们朱文哥，感谢我们东文哥，谢谢我们对位，谢谢我们拼搏哥，谢谢我们元宝，感谢我们少年，谢谢大家喽，屡战屡败。佩奇，那你来吧。Hello， 我开麦喽。喂。你好吗？喂，你好吗？我很好。那个，把你妹妹带出来吧。对，我姐已经，就我是一洛他姐，我叫一丹，很高兴认识你。那个，听说你带悬崖带口来的。很想见一下你妹妹的疯子。我们家佩奇啊，我们家那个，我们家直播间都最喜欢特别漂亮一个女孩子啊。那个佩奇，这把的要求是什么呢？你得端条凳子。哎，把佩奇给卖了。你是我的爱，人呢？来了，他摆凳子呢。不按你要求吗？这摔坏了的话，这妹妹就给你了。咱妹那个宝姐妹妹，这妹妹要摔坏了啊，都捧在手心里的，摔坏了你得那个，我负责啊。我得抬下是吗？没有，这在俺们家单身的多。随便一个都能捞出来，就妹妹这颜值，这大家都得老喜欢了。妹妹，你注意安全啊，妹妹。这个摔着了就靠你了。来，最炫民族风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我怎么跳？妹妹不太会跳舞啊，理解一下啊。他怎么没有声音呢？再好的戏，苍茫苍茫的天涯是我的爱，绵绵的青山脚下花正开，什么样的节奏是最呀最摇摆，什么样的歌声才是最开怀？弯弯的河水从天上来，又像那万紫千红一片海，哗啦啦的歌谣是我们的期待，一路边走边唱才是最自在，我们要唱就要唱。没发现，就是人家长得好看的，这么早，哎呦我的天哪！登上天外云霄的舞台，我的天哪，让我感觉到了一种一步登天的感觉。下次应该让你跳那个《彩云之南》，那歌适合你。哎呦，那这得让我姐姐来跳啊。我学一下，然后咱俩那个哪天合一下呗，这彩云之南，我觉得你跳应该挺好看的。行，可以，那我走了啊。好的好的，拜拜露露，拜拜，拜拜一个，拜拜拜拜啊。
哎呀，我的天哪，这输都输了，还被骗一个亲吻，哎，输大亏了，把佩奇也给输了。今天输的真的是两袖清风啊！哎呦。在我最脆弱的时候输得最惨的一天，哎，我天生可爱，古灵精怪，是你下班到这个时代，奇奇怪怪，死性不改，要你为我存在。可不可以你把我宠坏，坏到我谁都不爱，就是对我很依赖，就是对我很无奈，对别人不理睬。可不可以你把我宠坏，大家有眼福啊，谢谢我们大海哥哥的真的爱你，谢谢。肚子太疼了，肚子太疼了。今天晚上的结尾我让佩奇跟我一起跳好吗，铁铁吗？给大家来一段不得不爱好不好，今天我们的结尾我来一个甜甜的舞蹈吧，好不好？大家今天结尾我们就飘亲吻好不好，不得爱，给大家来一个很可爱的结尾舞啊，让佩奇跟我一起跳，然后我们今天结尾我大家只飘亲吻好吗，不得不爱送给大家，希望大家喜欢，特别可爱的哟，怎么相机动不了啦，耶，来铁铁们，我们一起把不得不爱打在公屏上，我给大家来一段不得不爱。就是要你让我每天都精彩，天天是要你让我每天都精彩。
什么是真爱 ？I love you， 到底有几分说的比想象更快 ？I ask girlfriend how you been， 来去了几回，我从来没有想过爱情会变得如此无奈，是命运吗？难道难过上帝的安排的办法？天天每天的心事到底由谁来陪我诚心与诚意？那周围扰人环境始终让我们无法在这样的自由相恋。我精彩，你发呆，两颗心不安的摇摆，应该有的未来是否真的那么的无法期待？舍不得再伤害 ，You my girl, my girl, my friend, how much I love you so so much， 看着你哀愁，要我如何怎么承受面对 ？I'm sorry, my sweetheart, my love, I want you to know me, baby。不得不爱，都是快乐从何而来？不得不爱。这悲伤从何而来？不得不爱，否则我就失去未来。好像身为妖精，不能自己很失败，可是每天都过得精彩。天天都需要你爱，我的心思有你猜。I love you， 我就是要你，让我每天都精彩。话嘴边到底什么是真爱 ？I love you， 到底有几分说的比想象更快？会不会有一点无奈？会不会有一点太快？可是你给我的爱，让我养成了依赖，心中充满。天天都需要你爱，我的心思有你猜。I love you， 我就是要你，让我每天都精彩。天天把它挂嘴边，到底什么是真爱？ I love you， 到底有几分说的比想象更快？送给大家，甜不甜呀？这首歌甜甜，快甜甜甜甜的发腻了。谢谢我们小羊憨憨，感谢我们凡杰哥。明天人多是可以来个这个舞啊，大家都很喜欢是吗？我可以跟佩奇排练一下，我教教佩奇。好了，今天的舞蹈就到这里结束啦，铁铁妈。晚安了，这支舞蹈喷了口味奶糖。好了，铁子们，今天的舞蹈就到这里了，谢谢我们电脑鱼，谢谢，感谢我们电脑鱼。晚安啦，大家早点休息吧。好，谢谢我们今天所有铁铁们啦，谢谢我们小羊羊，感谢我们凡杰哥，谢谢我们志文哥哥，感谢我们杜伟，谢谢我们畅哥哥。谢谢我们遗忘哥，感谢我们苹果哥，谢谢元宝，感谢少年，谢谢子君，谢谢我们月韵哥哥。今天少了月韵哥，月韵哥来了，今天我们的榜十就不输了。谢谢我们电脑鱼，感谢我们宋哥，谢谢我们小白白，谢谢今天所有给小吴一起帐篷的家人们哦。晚上群里要辣眼睛了，今天表情包又够了，是不是？好啦，铁铁们，拜拜啦，晚安啦，明天见哟，明天八点不见不散哟。